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的影片呢，主要介绍这家位于吉隆坡非常便宜、非常好住的地方，那就在吉隆坡的市中心，非常的靠近电动车 Monorail。那这一区就在吉隆坡的 Chowkit。那这一区呢，有还蛮古色古香的，附近呢有非常多 local 本地人爱吃的食物。从这里呢搭 Monorail 前往 Bukit Bintang 啊、KLCC 双峰塔，然后KL Central 也超方便的。那最重要的是这里的价格非常的便宜，4星级饭店哦。到底有多便宜？记得留守到最后 ，OK？ 那饭店的外观给我的感觉是非常的欧式建筑。那酒店里面呢，其实也注入了很多马来西亚传统文化的原始。那整个饭店给我的感觉就是非常的有复古风和现代风结合的一种感觉。那整个感觉非常的简约奢华。一开门进去，里面就是前台，然后就看着前台隔壁呢就有一个餐厅啊，还有一个吧台，非常有感觉的。然后 vibes 非常的棒。那前台的工作人员呢非常的棒，非常的友善啊，非常喜欢这里的家居设计摆设。我觉得这里的设计师非常的照顾里面的各种小细节，像是装饰啊、色调呢、手工艺品的摆设等等，这点我非常的喜欢。比如的这个酒吧的空间的氛围呢，真的非常的浪漫，特别是晚上的时候啊。那由于我在这边只待一个晚上 for transit， 那所以呢我就选择了一个最便宜最小间的房间，那就在2楼，外面呢就有一个饮水机可以让你拿水来喝。那一推开房间门呢，就看到里面就是一个非常非常小间的房间。那当然它有其他的房型，你们可以参考它的网站上面哦。那房间里面呢有很多的细节和心思，把很多马来西亚的传统和文化的元素都结合在一起，非常的贴近大马人的生活，这点很棒，对不对？整个房间采用木纹、红色、burgundy 和深绿色的 contrast， 创造出一种奢华感的感觉。房间里面呢也隐隐约约透露出了古典的味道。这个床非常的舒服。我特别喜欢床头的那个 burgundy 的颜色，再配上2颗超好看的古典味道的床头灯。那这里有保险箱啊、小雪柜，那该有的都有啦。至于洗手间呢，也非常的有欧式的风格，那卫浴设备啊，那沐浴喷头、水龙头等等的配件都采用了青铜材质，带点奢华感。这里的水压很强，这点我喜欢。那我觉得饭店的水压一定要很强，这样洗澡的时候才舒服嘛，嘿嘿。那我住的房型呢是里面最小的。那在我们的网站上面看呢，有很多不同的房型，有些房型呢就比较大、比较漂亮甚至呢有些窗外面呢就有一个电动火车在你的窗外面经过，超酷的啦。那是时候吃早餐了。那这里的餐厅呢，就是一进门口就看得到那个餐厅。那楼梯的旁边有挂着大大小小非常复古好看的照片，有点像是一个时光隧道的感觉吧。那我订的这个房间是没有包括早餐的哦。那为了节省时间，我还是选择在楼下这个饭店吃早餐。那这里有几个选择，有 nasi lemak， 有 granola， 有 avocado toast 等等。那我选择的 breakfast set 里面呢有 sourdough scrambled egg， 那蘑菇、豆类等等，再选择咖啡或者茶，然后再配上一个新鲜的果汁，我觉得不错吃，大家可以点这个哦。那从它的 official website 呢，官方网站上面看呢，就是大概200多块马币就可以 book 得在这间房间就是大概折合起来就是1500块台币。这里最贵的房间呢，也型号也大概只有3500块台币，就是500多块马币，非常值得吧？非常推荐大家来这边住哦。那如果来马来西亚吉隆坡的话啦，那好了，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喜欢影片的话，记得按赞、分享、订阅我的频道。OK 了，拜拜啦。